宾。首先介绍我们宜兰县的大家长林姿妙林县长。县长好，谨记奥运，中华队加油！接着欢迎我们宜兰县体育会蔡刚志理事长。蔡理事长好。接着欢迎我们宜兰县议会黄东平黄议员。黄议员好。接着介绍我们宜兰县议会庄淑如庄议员。庄议员好。接着欢迎我们黄应和议员的服务处，我们的郑伟伟郑顾问。郑顾问好。谢谢郑顾问。县长来为我们加油打气。有请县长。宜兰县体育会理事长蔡刚志蔡理事长，黄真鼎黄议员，庄淑如庄议员，还有我们的黄定和议员的助理，还有我们各位校长啊，今天的所有长官、所有贵宾啊，各位同学、各位家长啊，各位好朋友、各位兄弟姐妹啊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县长好。今天呢，特别来为中华队加油哈啊，今天非常的重要关键哈。啊，当讲我们今天和韩国比赛，如果讲咱有比赢，咱就有机会入去奥运，对不对？我们一起为中华队加油，对不对？加油！好，我们呢希望呢，这个运动的这个赛事呢，能够成为哈家喻户晓啊，我们每一个人的爱国家、爱家庭啊，所以呢，对于我们这次的比赛，我们呢抱着很大的希望，所以呢，各位呢一起努力哈。啊，为中华队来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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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大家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台前的长辈们，我们要一起来做这个爽吃泡菜的这个动作。好，来，我们所有的乡亲好朋友以及我们的长辈们，我们一起中华大赛爽吃泡菜，中华队加油！世界棒球赛，所有的乡亲大家都非常的热烈参与哈。今天晚上在宜兰市丢丢堂广场哈，那有一个户外大荧幕的现场实况转播哈。那我们宜兰县政府林姿妙非常的贴心哈，晚上五点半，那就有宜商的社团做表演，晚上六点正式开始哈。那晚上会到十点。那十点天气会凉一点，希望大家去看的时候要多带一件衣服了哈，不要。今天晚上是中华队跟韩国队的一个比赛哈，所以说非常的精彩。因为是很精彩，所以我今天特别跟林姿妙县长说，西北这方面有一个，是不是西南再架设一个？他非常的同意哦，他要在11月16号早上11点。中华队跟澳洲队比赛的时候，他要架设一个户外的实况转播台在那边哈，让西南西北能够同步的为我们中华队加油加油加油。对，为什么不今天晚上就转呢？因为要架设那个要路线哦，路线的话要差不多2天至3天啊，要架设起来，所以说。今天讲晚上会来不及是他非常的这个建议他非常的乐观其成，所以说决定就是在11月16号早上的11点要在罗东的中山公园那边架设一个户外的转播。那一天是中华队跟澳洲队的比赛，11点比赛对好，谢谢你，谢谢，好，拜拜。